我今天才知道鸡肉还能这样做，就算平常不会做饭，一次也能做成功。准备一只没有谈过感情的鸡，下的2个蛋，倒点葱姜水，料酒去腥，生抽、蚝油来一点，老抽上颜色，孩子爱吃的口味，奥尔良腌料2勺，里外都抹匀，装入保鲜袋，腌制3个小时以上。锅底倒1勺油，放入姜片、1根大葱，半碗水，摆上腌好的鸡，再倒入腌料汁。电饭锅按煮饭键40分钟，去锅啦，满屋子都是香的。这样做的鸡鲜嫩无比，你也做起来吧。